少年苦读到白头，梦回首空游戏，空游戏。本来脱离苦海，偷得良人相依，偏有多情的花女，劝解黄门。此名为西江月，是故奋斗才子一生一世抛不下，功名后世到头来不知人生意义何在，恰有一位我们子弟名叫郑元虎，此人愿意实在欢畅，立足可比，谁料进京官考途中修名记李亚星，按照风流正常，但风流风流过后过西东，偏偏这对落水鸳鸯鸟定要结成八年并蒂花，于是郑元虎用尽千金留了街头，李亚仙死作寄生，死心跟随，两人租了一个小院，过起夫妻生活，哎，不是蛮好吗？嘿，妈妈来了。本该功读上进的郑元虎却要游戏人生，本该游戏人生的李亚仙却要苦劝郑元虎功读上进，真是神运与而知，物运与而迷，须知功名后两尽别分离。三位大义交代分明，此次请宽正信。劝他
神苦杀，煞非有得这月经正常吗？哎，恐怕早就冻死了，饿死了呢。哎，今日不比当初，你我已经约了安定之所，谁该收拢心来，发奋光速？来吧，相公，快把这妻儿一放，看了吧。哎，娘子，你呀，不要劝我做那老子之属，我不爱的。相公，你呀，不要再唱这些老子之恋花了，我不爱你。哎，我骗了他，我骗你懂，唱唱唱。就到外面追追，外面追追。
娘子你来看。为父道规劝丈夫，再怕你不公公明。
你扬眉吐气，这是我的本分，我的子女呀，你快动手吧。我懂，我懂啊。我说的我要收看你呀，我哎。
那像一个公诉生。
我只要你答应我，从此不再迷恋声色，不再团圆，万心读书奋发向上，社会不过功名，便是不忘了我，不忘了我一双美模样。为什么？不要问我为什么，你是一个读书人，读书人就应当读书，应当做官，应当读书，应当做官，应当读书，应当做官，去读书，我读，去读书，我读，去读书。自己狂观恐怕非人留意，不知何故古来聪明女子都欢喜得出丈夫，是不知那丈夫真出息了，恰非宾馆钻进于你哟。哦，一位也罢，切到二位，我是平易书生之美人娶妻妻子，苦得欢唱历史不忠，那妻子不能平缓，必须退婚。数年后，美人得中少年，已经万象，旧的夫妻又在马前相见。从里细问，都表美人得意，修得景气。今番演绎，就请各位看官仔细评审。在下草庸冯梦龙，与世名演十六位的开品曲《即将迎》作为吸引，奉旨愿意是说朋友即将富贵容易，贫贱最难。
这里境内表示夫妻，狂官挺仔细了，终日目中水阳女，即将母亲亲母儿，养子不耐秋风吹，亲母你接往你里，君不见昨日事来两相依，今日相逢不相识。曾经是
上员工随到放在这呀，是请上员工那无人带到叫他行行是
你过来，你过来呀！上官公，好、啊，幸福。我是在招呼你呀，招呼我，哎，招什么呀？你看，世上大事是世上难。
你当初被秀，我想你今日高奏，秀吗？秀的魂吗？会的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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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不发，这红包，这大马，这官桥，你读万下以后吗？这水中倒影应有尽有，你去用水捞呀。笑
为家家。红光满面，怒气冲天。失意后，面如死灰，一蹶不振，只把人生悲喜都寄予官上得失。唉，可叹，可悲，可怜啊！实在后悔，到那辛苦状元朱美人春风得意，马年喜气。这第三位嘛，这是黄饶才子司马相如王海出将把关归营。是嘞，那司马相如也是个未卒的人，好好的一个名人才子，当此西西府盘盘江湖，几十位有人追捧，加上还一位美女作家及密斯的作文军队帮长，真是够应付了吗？他却偏要挖空心思做官，做了官又做不好，这不有人处置有归隐了。正是死路奉献终难了，丢了乌纱防御将，心中硬痛谁知晓，非欲往那本心了。you
哎呀，这半句怎么了？常应他，是他哥，是彭小心，凑齐球，死于死界呀！夫人来了，夫人来了，来了，端的又是纸上谈兵，死不不行。哎，谁是做多情了？我是说小气。死鸡这就死鸡鸡，还不算死猪都行吗？嗯、不瞎了，不瞎了，老君来饮酒吧。饮酒饮酒，郎君请啊，夫人请，请啊请，夫人今日可有官员来访？府爷哦，请啊，啊请。请请请请，那朋友呢？谢夫人。那么前来取教的千年雅子也富有吗？哎呀，也富有啊。相子可真算是赢了，赢了，生死赢了，性价比必赢吧。夫人，此话怎讲？生死就为性，谁就内。你呀，总怕被人忘记了。什么？我怕被人忘记了，是啊。爷吧，爷，爷，圣爷，圣爷，这位司马相子要赢得彻底，赢得公义，赢，赢，赢。我看你呀、啊，我是来饮酒吧，饮酒吧，饮酒，饮酒，饮酒。郎君，请啊，夫人请。
愿这大家的就你家老爷做到得比买他的夫妇啊，我这是一千两黄金，一件四品官袍，还有一万。就这些了，就这些了。夫人，啊，郎君。看你这个嘛，我看你家郎君的文章写到如此境界，也算是大大的扬名了啊！我试问，你是非要为这黄金官宝做到底的出卖文章？你夸你，我夸你啊！
快把东西推位去。哦，嗯，推位去，推位去。郎君真昂气。哦，昂气，昂气，快把东西推位去，快去。嗯，老爷，那我真去推了，推。夫人，用我再想想，再想想，推就推了，还想什么？哦，哦，我在想，今日乃是什么日子啊？什么日子？什么日子都不是啊！既然什么日子都不是，为何皆心高照，才愿滚滚而来，这怕不是君子兄，不是贼，是贼吧？郎君，你想呐，那王家的事情岂能用得旁征多言？我看你还是早些退了的好啊。倒也是，倒也是，退。退是，哎呀，真当真，还要当什么？夫人，那从王位送来的东西理当退还，可是送东西来的公公却应当早退呀。为什么？你想，王帝王位身边的人是最最不能得罪的，万一这倒也是。好聚好退之后，不可瞒得公公。知道了，夫人。老爷，放心。成王儿开出天下，无非要买一封情书。莫看我堂堂须眉，朝阳夕透，女儿自信。啊，夫人，听好
了。洗耳恭听。草蒙福以地名为地不算新鲜，虽算点出了阵亡日论据的掌门功，但也算不得高。你快又不懂了吧，这就叫官场情场眼目一样，像我司马相之也曾主官怕官得冲色错，这起起落落分分合合，故中自为独裁其中
哦，原来你是把自己的文灵儿依附在了那神阿娇身上，也动着弓箭往当了。这弓嘛，是又不是，不是又是，总之虚虚实实，实实虚虚呀。思来思去，我看你还是生硬而不肯心硬呐。生硬，心硬。不是了，不是了，夫人与我去杯茶来啊。好吧，念你今日写了一篇同生本章，新官心愿是害你是还什么他呼哈啊好，别露寸也不啊！夫人说得对，这片茶孟府哪里写的是陈王爷，分明写的是我自己。既犯虎虎加身，既犯花花落井，我是上不能风摇国家，下不能安抚黎民，身不能建功立业，死不能青史留名，就是这一岁该死万丈啊，也把我的浪费了啊，我不关心。
不能埋没祖宗，不能老死山林，我要重返大地，我要死转才能。明君圣上啊，你在哪里？你在哪里呀？好好好好茶好茶好香浓的汤泡呀，郎君这是碧炉城啊，碧炉城，哎，碧炉城，哈哈哈
李白的诗何等清高，何等潇洒。不过据说李白先生年轻时也并不潇洒，有人粉无色，呼吁帝王家。哎，都是做官本来就是古代奉承士大夫的一条不归路嘛，只有经历了这才明白才觉悟。从陈元虎到芝麻人到司马相如再到李白，看他们一路走来真是蛮累蛮辛苦。既然就譬如你我平常人生吧，不一要经历了神圣世纪，这才多少明白了一些神圣实力吗？哦，离题了离题了，各位看官请看李白。李白题字，什么声音？声之下。哦，是对声字啊。新剧初练，收录在今，朝令李白之朝，后不诸日矣，请赐。什么？朝廷又想起我李白，要召我十朝为官，还何不诛杀一？对不起，太
太晚了，太晚了，篱笆这回不去了，不去了。
月月